知道这个有没有打满。问他。可以了，一个。你怎么没有？我算错，我站着。加几的？帮你剪成精彩影片。什么？哇！冲刺！他一样丢耶！看到了。海参。四下吧。四下了。6分。没有，应该是5局。不要滑啦，白痴！上来哦。来吧，一个。但是，先看。没事，我没有要问他谁上。那他刚没讲。啊，没有，他在后面，自己在后面。楼盖呀！场内会专注啊，来，上来哦。吐啊了！三省担心，好不容易有3P 的，居然来一个 HR。小短腿，小短腿，小短腿。等等。